帅哥一生开始。那你还可以唱歌给帅哥一生听吗？哦，唱什么？哥哥爸爸总会打。你们玩一玩，好久没有玩了。对啊，你看是不是最近来一次很开心？我好喜欢哦，带回家。还不错呢，二十四了呢。哇，很好啊。帅哥一生开始。那你还可以唱歌给帅哥医生听吗？哦，唱什么？哥哥爸爸总会打。然后下一句呢？啊？下一句呢？哦，名医在我家。哎呦，好听哦，再来。啊，为国去打仗，当兵笑哈哈。走吧走吧，哥哥爸爸，家事不用你牵挂，只要我长大，只要我长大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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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以家之名的凌霄，对对对，好、哦，哎呦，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看一下那个爱心的那一张，啊，好可爱哟、哦！你今天来干嘛？哦，这是猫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喜欢猫？谢谢，把你收下来了。哇！哈哈哈哈哈！哇！哈哈哈哈哈！嗨，你好。你好。我们要把你的健保卡和你的快筛放在你的下巴下面，要拍一张照片。那我可以整理一下我的刘海吗？那我可以整理一下我的刘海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嗨，你好。好，那你现在请把你的那个镜头还有你的手机放在，不会一直左右晃动的地方。哦，不好意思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把你的健保卡和你的那个快筛，然后放在你的下巴下面，我们要拍一张照片。那我可以整理一下我的刘海吗？那我可以整理一下我的刘海吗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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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